网上发现一个很像飞蛾的小本子，在哪里？走一下。这么大啊！我呢加我的这边这有名堂很快，龙眼蛋。我一定有交代。名菜啊！这里不会跑掉的，生气哦，在这里。哎，女生先吃啊，男生先煮。我来好比我。打啦，你好啊。锅下小菜而已。哦。以前帮你推讲，你该讲的讲。大胃高潮。你哋康嘅落嚟，康嘅落嚟，聽話這樣不停啊！他是西界給我摸彩，他是高華仔啦。系列的出來無啦？啊，有啦，海力士要賣啦，你要搬掉，這就是啊，掂了，掂了，地球上最浪漫的一首歌，我的灵魂儿是一公克，各就各位啊，这个，我先考虑沒有咯，猴子，哎，要叫我生魚片啊，鮭魚生魚片哦，现在一路做反猪哦，我真不會後悔哦。哦，如果说梦是现实的阿毛每天半天没有用汤汁，哎，收买了。就这样，现在板料学化模拟，可能会爆满的。真的自己原来还有做梦的资格，原来上过心的心还是有错的。不舍，舍不得，地球上最浪漫的一首歌。我怕太超现实的快乐，只是你借给我的。紧紧抱着，拥抱着，地球上最浪漫的一首歌。我的灵魂儿是一公克，因为你而完整了，完美了。舍不得，地球上最浪漫的一首歌。我怕太超现实的快乐，只是你借给我的。紧紧抱着，拥抱着，地球上最浪漫的一首歌。我的灵魂儿是一公克，因为你而完整了，完美了。把不可能变可能，地球上最浪漫的一首歌。你眼神里那一种光泽，心里还是热热的。最亲爱的，亲爱的，地球上最浪漫的一首歌。把苦苦的变得甜甜的，因为你是我的，找到了。各就各位啊！要到了吗？好了。冇啦，真係冇你仲實，呢個係冇啦，
你在干这后才讲有，无，你是干这后才讲有。你们做？我今摆开直播，和你讲一个啊，敢有无？直播，会长，对，高帅会长，坐咧边仔咱会长， 21届会长，是。那上家少爷会长，干个龙。这87届的会长，对，我87届我做，这21届我哪惊？我87届我做，78届我嘛做。